近日，有网友在英国偶遇正在游玩的王岳伦父女。九岁的王诗龄长高不少，身穿蓝色休闲上衣和短裤，和王爸爸一同走在街上，十分惬意。想起诗龄四岁时的稚嫩调皮，还有那句名言：“我不是胖嘟嘟，我只是肉很多。”我们的小公主诗龄还是那么的可爱呢。长高了许多的王诗龄引发网友讨论：诗龄和爸爸越来越像了，虽然有点肉肉，但是和妈妈一样好看。芒果拉新闻，姥姥希望诗龄可以永远健康快乐成长啦！报道。